全国两会期间，身在北京的港区、澳区全国人大代表、全国政协委员都聚焦在港澳如何更好地与内地融合的议题上，积极为大湾区发展建言献策，助力香港澳门积极融入国家发展大局。一系列嘅改革措施啊，呢度都喺报告嗰度都特别强调嘅啊，但系喺通关便利嗰度咧嘅啊一系列嘅措施咧，我都感到非常之到位嘅。坚持高人治澳、港人治港嘅呢个方针啊，贯彻啊呢个宪法同基本法。咁喺呢个基础上面嚟讲咧，系继续系支持我哋澳门呢个经济嘅发展。其实系国家用一个非常之稳健嘅做法，就系、是。稳经济就是扶企业，通过扶助企业才可以保住就业。那这一系列的连锁反应，其实看到这个思维相当之成熟，而且执行得非常之到位。那我们香港的市民啦、企业啦，应该多些融入国家的发展大局。既然香港我们即是大湾区的一个重要的成员啦，我哋應該就係即為大灣區著想，同時亦都為自己著想，係喺培養人才方面咧，係兩頭咧係做事嘛。咁一方面咧可以幫大灣區培養啲年輕人，另一方面咧培養出嚟嘅年輕人咧，話唔埋就會喺香港留低度發展。香港嘅文化事業可以同內地有更加融合，令到香港年輕人有更加多的發展空間。下一步呢，我們都是會非常著力地去推動呢兩地的醫療呢，尤其是在資訊科技方面的流通。